南山嘅东方龙狮喺联赛对决之日本外援井川佑辅啊粉墨登场啊，但开波两分钟就失波。白鹤喺自己后防游花园冷不提防啊，后面有人冲紧埋嚟，结果卢卡斯攻入啦。东方龙狮嘅反击，麦基交俾谷盈志远射，被守门员扑出咗。对方嘅一个传中波嚟到，井川佑辅啊顶唔到，转身意外咁将波射入咗自己龙门。28分钟落后到0-2，任何比数都好啦，东方龙狮一直都冇放弃过噶。今场全场有14次攻门，只能够讲把握力真系好需要改善啦。当华道斯接应科兰嘅传球射入，东方龙狮半场啊输紧0-3。下半场卢高话左脚嚟试下佢啦。中微就真系运气嘢啦，之后又见到佢啊，不过佢今场嘅攻门唔系中龙门框咧，就系被扑出，自己都0-0啦。之后麦基啊接应直线，左脚啊快脚射过守门员万流尾袋，流咗出界。除咗把握力，后防都需要改善，减少大意啦。迪高嘅回传啊变成对方嘅助攻，林恩许射入，迪高打算将功补过，又系射得太正啦。卢卡斯啊，分别喺62同埋68分钟啊，再入两球。而费兰道喺73分钟啊，省众人改变方向入网。虽然麦基喺76分钟近门挂射追翻一球，但系费兰道喺79分钟再入一球，东方龙狮结果先1-8。